哦，飞上。有人说路亚上浮漂是异端，我觉得吧，能钓到鱼还不违法，这就挺好。上2期视频，我用水滴轮和 Centerpie 都钓到了洄游的帝王龟，今天用纺车轮再钓一条。哦，飞上。中鱼的时候大喊飞上，是为了让周围的钓鱼佬知道有人中鱼，大家就会收起鱼竿或者尽量避开，给钓到鱼的人博鱼空间。每个人都希望看到鱼上岸，毕竟这个品种很难钓。当天整条河段就只出了我这一条。这个季节钓到的帝王龟是一个移植品种，来源于飞沙河上游的 Slim Creek。每年孵化场会在河里人工投放最多50万尾帝王龟鱼苗，这些鱼苗会顺流而下游到大海里，经过4到6年的生长周期，存活下来的小几千条成年帝王龟就会洄游到这条河里。基本每一条被钓到的帝王龟都会被钓鱼人带走，这是一个 meat fishery， 也就是为了钓而人工培育的种群，和提倡钓或放流、自然繁育的野生种群是有所区别的。这是一条个体较大的帝王龟，感觉快20磅了。我看到周围的人都收起鱼竿等着我，我就想快点把鱼拉上来吧，而他们却说让我别着急，慢慢遛鱼，一定得上岸了。那我这2000 years later。撒开。最后，在这位老哥哥的助攻下，成功上岸。接下来有3个标准步骤：第一步，带走的鱼不能留活口，先把鱼击杀；第2步，趁着这鱼还没死心，放蟹；第3步，测量长度，这条鱼80厘米，超过62厘米的帝王龟需要记录在鱼证上；第4步，河边开鱼，内脏回归大自然；最后一步，带鱼回家参观我的厨房。